羡慕博主赶海时捡到了这么好看的海螺，下一秒就体会到了什么叫与死神擦肩而过。博主赶海时捡到了一个浑身布满花纹的海螺，由于花纹太过奇特，博主就将它带回了家，并还将赶海视频发布到了网上。评论区的科普却不由得让人心里发寒。原来这个外表奇特的海螺叫鸡心螺，它们的尖端部分藏着毒牙，如果有人惹怒了它们，它们就会用尖锐的毒刺进行攻击。而且别看它们个头只有10几厘米，但它的毒性却比陆地上任何生物都要高。据说它体内毒液可以毒死10个成年人，比眼镜蛇毒液还可怕。如果不小心被它刺到，那么上一秒可能会感受到被扔进绞肉机打碎的那种浑身剧痛，下一秒可能就毫无知觉，因为它的毒液有强力止痛作用，让人感受不到丝毫的痛苦。因此被它蛰了之后，很容易忽视而耽误就医，所以大家出去旅游时一定要注意。